Hello， 啊，要这么歌了，太高了。什么歌呀？保密。我给竞争打电话，找不到竞争的地方。你找到了吗？你找到了吗？哎呀！会唱多少就哼多少，哪怕哼都行。好，我们两个谁先出声？郭晨已经准备进去了，一起吗？可以一起吗？我现在已经开始紧张了。郭晨，请。我想知道在啥地方，一滴滴的冰原上。下一句歌你不用练了，咱们放下午就随便自由。红叶枯影任由肆意，少年不可欺，白骨之间同色沉迷，冰山之处风霜远行，殊途之际朝日月明，最是少眼见之白鬼往生去天转光影。今天我第一次进入录歌，然后结束了，哎，声音都哑了，大哥嫌弃了。希望大家能喜欢，我现在真的能感受到唱歌有多么不容易。我们三个，我四 J 金明真的很用心的唱歌，希望大家喜欢。